哇，住这么高哎！哦，这就是台湾特色哦。啊，哇，住这么高！哇，你看，台湾特色，应该各国都这样哈。看，哦，吓死人了！这是几排？哇，整面墙！我靠，应该是饭店才做得到哈，饭店才会这样设计，吓死人了！啊，这边都没有哈。